郑慧馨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爸爸妈妈，我想要你们永远都健健康康，笑口常开，无忧无虑，就像你们对我们的盼望一样。我想做的只不过是经常回家，给你们个大大的拥抱，然后陪在你们身边，仅此而已。爸爸妈妈，我爱你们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